Hello， 大家好，我是 Lila。今天的主题呢，是我要来开箱 Everland 之前全站75折的时候我买的这一箱东西。我现在觉得包装越简单是越好的，它就是没有太多多余的包装。这边有4件衣服，然后它就这样子用一捆纸这样包起来，可是也是包得很整齐，不会让你觉得它烂烂的，但完全没有那种不能回收的材料。很棒，先从上衣开始看起好了，把它撕开来，不知道这个胶是不是可以回收？你们看可以粘回去，好神奇哦，这是什么胶啊？首先呢，就是这个他们非常有名的叫做 Waffle 的一个 T 恤，那它会叫 Waffle 原因呢，就是它是做像这样子的网状的格子的，它并不是纯白色的，它是比较偏米色的。那很多人都说这个 waffle 就是穿起来非常舒服。现在穿上这一件 waffle T-shirt 了，我买的是 XS， 它的这个肩线呢算是比较紧，不是做那种落肩型的肩线。那整件呢，因为它有这个格子的关系，其实整件 T-shirt 就是还蛮挺的，这个型啊还蛮显瘦的，而且显得就是还蛮利落的。我现在把它扎进我的牛仔裤里面。领子算是高的这个圆领，然后它这边有再做一层这样子，就是一件感觉可以穿很久很百搭的 T 恤，然后跟一般的白色就是比起来稍微有点不一样，它偏一点米黄的感觉。它还有一件还蛮重要的事情，就是它的弹性非常的好，你们看，就是它跟一般的那种棉质 T 恤比起来，它的弹性是非常好的。因为我今天有化妆，然后我今天穿的衣服又都是白色，所以我在套头的时候，我非常需要就是有弹性的衣服，我才能够就是把它就是不要碰到我的脸，然后套下来。像这个领口，我刚刚把它拉得超大，但弹回来也不会就是说整个就是 Q 起来这样子。那下一件呢，我们来看这个我非常期待的瑜伽裤，噔噔。那这个瑜伽裤呢，其实它的新产品，我主要其实是因为这件瑜伽裤跟那双鞋子买其他这些东西的，就是我看它的评价是非常好的，就大家就是说穿起来超舒服啊，不会有那个骆驼蹄啊等等的。然后而且它又是我很喜欢的纯黑色，因为要找这种就是完全没有 logo 的纯黑真的是非常难找。那我买的尺寸呢是 XS， 我们现在来试穿看看吧。老实说呢，我觉得还蛮失望的。你们看哦，你们记不记得我刚刚说他说不显骆驼蹄，然后你们现在看这个尴尬画面，不用我多说些什么了吧？这个好像不太适合穿出门呢。好，我先说一下它的优点，优点是它的材质呢真的是超舒服，就是它不是那种超紧压力裤的感觉，就是你穿起来整个非常非常的亲肤，很像是你就是没有穿裤子，整个就是很贴这样子。然后材质也不是那种会反光的，你们看它是那种不会反光这种啊，是会更显瘦，而且就是不会有那种就是你要去运动的感觉。它的腰就是非常非常的包覆，它非常高腰，后面也是，就是可以把你的屁股啊跟腰间的赘肉什么都包起来。但是因为它不是那么压力裤的材质，所以其实你们可以看到它并没有非常的显瘦的效果。然后我最期待的就是没有骆驼蹄的这个部分呢，完全失败，完全有骆驼蹄。好，那这件可能就是去健身房的时候要围一条什么把这边盖起来，这比我之前的其他的瑜伽裤更明显耶，好尴尬哦。但我觉得以舒适度来说呢，你真的是可以穿在家里面非常非常的舒服，或者是跟你的女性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呢，你就穿这个就是超舒服，就是做什么姿势啊，做瑜伽什么的啊，就整个就是什么非常非常的舒服。瑜伽裤让我有一点失望，但是没关系，我们还有一件黑裤。如果你去 Everland 的网站看他们的裤子的话，你会发现其实它有非常多件长得很像很类似的这种工作裤然后休闲裤的版型。那为什么我会选这一件呢，是因为它里面的弹性纤维的含量是最高的，就是它是最有弹性的。这件牛仔裤在我刚穿上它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舒服，因为它的这个整个料子是有弹性但是又硬挺的，你们可以看到就是它是很挺的。我现在来说一下，因为我买的已经是最小的尺寸，就是00号。那正面看起来的话腰其实是蛮合的，但你们看后面还是有一个这个，就是这边有一个凸出来的洞啊，我有一点觉得很烦。
这个洞这样子，如果我因为我通常穿这种高腰的，我就喜欢穿短版的。那如果后面这样一个洞的话，就不太好看。但正面又还不错。那我觉得光脚穿的话，不知道为什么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矮胖的感觉。我们来一双鞋子搭配它吧。鞋子的部分呢，我们就来看我这次最期待的商品之二——乐福鞋，噔噔。那大家如果有看我上一支影片的话呢，我之前买的是 The Day Heels， 就是它的有跟的款式。高跟鞋我其实最近卖掉了，大家知道我很喜欢穿袜子嘛，就是我的怪癖。因为我上次买的那一双，我买的是5号半，它就是非常非常的合我的脚，我完全没有办法把袜子塞进去这样子。真的就是这两年来，我大概只穿了一次还是两次。就我这一次买的尺寸，我就买了大半号，就是6号。那这一双呢，它的这个材质啊，就是上面这边是完全是全皮的，我现在这样拿出来摸，超好摸，就是超滑顺，跟它之前那个 The Day Heels 一样，就是非常舒服的这种皮，内里啊也是全皮的哦，里面这个皮也超软超舒服的，然后大家对它的评论就是穿进去就是踩在云上的感觉，那我们现在立刻来看看踩在云上是什么感觉吧。我们先试一下，就是没穿袜子穿它，我觉得非常的好看，它就是一双完美的小白鞋，而且它的这个版型啊，其实有那种让脚看起来比较修长的感觉，有没有？因为我的脚其实是小脚嘛，就是比较小的，常常会看起来就是小小一坨，我觉得有点像以前穿室内鞋的感觉，有没有？但我觉得它的底就是稍微薄了一点，因为它很多国外的鞋子，它们的底就是还蛮薄的。但你完全不会觉得就是太硬或是什么，然后也没有任何磨脚的地方，而且我这次买了大半号之后，没有那么压脚背的感觉，很棒很棒，好开心哦！这次的这双感觉可以每天穿出门哦。好，我现在一只脚穿了袜子，一只脚保持没穿。嘿，哦，可以耶，好像也看不太出什么差别。很舒服哎、欸，而且因为你们看这个后跟啊，它会这样紧紧的把它扣住，所以你的袜子就不会露出来，然后也不太会掉。来走走看，很舒服，没有紧的感觉。你们看根本看不出来我哪一只有穿，哪一只没穿吧？完美，袜子控的各位，买大半号就可以塞入你的袜子。好想买别的颜色。其实除了那一件 Waffle 华夫格的那个 T 恤以外呢，我还买了另外一件 T 恤，大家非常经典的白 T 恤。那它的特色呢，就是它的棉是那种就是有机棉啦，然后呢，很多人都说很耐穿啊，穿起来很舒服。至于我这种非常喜欢素 T 的人呢，我就发现我没有一件完全没有 logo 的白色的这种高领，所以我就觉得呢，既然这是他们经典商品，那就买一件吧。基本上呢，它就是一件非常单纯的白 T 恤，因为是有机棉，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就是它有什么奇怪的化学物质或什么的。哎，这样穿起来有没有就是一个非常利落的一个穿搭，搭配这件裤子。好啦，我觉得这件裤子在后面这里啊，就是如果你要塞比较厚的毛衣的时候，是可以塞进去的。而且它其实穿起来，你有没有发现？我觉得它的屁股的地方啊，很显翘哎、欸，会有那种扁扁塌塌的感觉，有没有？那最后一件单品呢，就是一件 body suit。那这一件呢，我也是非常的期待，因为呢，这一件 body suit 它是一个大开背的款式。因为我原本以为它会是就是纯棉的材质，但它是有弹性的那种材质哎。它的正面呢，就是感觉像是一件很普通的 tank T 这样的感觉。重点呢，就是它的背面，你们看背面这边有一个大露背。可是呢，因为它下面是 body suit， 所以你这件衣服呢，就是你在穿了之后，通常这下面这边会在裤子里面嘛，那后面这边露出来就不会因为你动来动去，因为你下面固定住了，不会因为你动来动去，然后这边就翘起来之类的，就是不会落漆啦，就是你穿这件你就整个人就是很有型这样子。我本来也是想要白色、黑色都买，结果它的黑色全部都卖完了。那我现在就可以理解为什么黑色全部都卖完，因为它其实呢，虽然它里面有做两层，但是呢，当你就是可能因为运动或者怎么样，就是比较有点肌凸的情况的时候呢，它真的是完全遮不住的，它是里面是没有内件胸垫的。
然后呢，我有贴一个胸贴，你们应该可以隐约的看到，其实胸贴的形状也是可以看到的，就它真的还蛮透的。所以我觉得呢，这件可能就是一个你只能穿在家里运动，或者是等我找到更厉害的胸贴之后才能穿出门的一件衣服。但我真的很喜欢它的背面，你们看它的背面，这个背面呢就是我很想要的这样子一整个大露背的效果，我觉得非常的好看。而且呢就是夏天这样真的超凉快的。那因为呢它是 body suit， 所以呢整件衣服它会是固定在你身上，不会因为你可能就是举手啊或者是怎么样然后衣服就乱跑或者是下面掀起来。它算是符合我内心的期望，但我内心有点偷偷的希望它前面这边可以做个内件的胸垫，或者是更不透一点的材质，或者是我就是干脆买黑色好了。好，总之这个 body suit 呢它基本上穿起来是轻肤的，还蛮舒服的。然后我买的尺寸是 XXS， 就是最小的尺寸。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 Everland 的开箱。这一次我买了还蛮多东西的，老实说我觉得我对 Everland 的喜欢程度有上升耶。因为自从上一次那一件牛仔裤我后来很少穿，然后鞋子我后来也很少穿之后，对这个牌子比较没有这么大的喜欢了。可是后来这一次买完之后，我觉得它其实有很多东西都是很不错的，尤其是这次买一双鞋子，就我现在年纪越来越大之后越来越喜欢穿就是比较平底的鞋子，然后比较走一个舒适的路线。所以呢我虽然本来还想要再买一双就是大半号的 Le Day Heels， 但是我这次就是先买这个乐福鞋，然后看看它舒不舒服。那如果之后呢还有再打折的话，我应该会再买一双它的 Le Day Heels， 因为那双真的穿起来非常漂亮。那如果对我之前的 Everland 的开箱影片还有比较影片有兴趣的人呢，可以点上面的资讯卡或者是下面的资讯栏。那如果呢喜欢 Everland 的话呢，其实现在 Everland 已经有台湾的网站了，所以呢你在那个台湾的网站上面买，全部的价格都是列台币的价格，然后呢这些关税什么的也不用担心，你结账的价格呢就是你最后买到的价格这样子。不过我有稍微比较一下，美金的定价还是比较便宜啦。好吧，那如果呢大家喜欢像这样子的环保啊，然后一件单品可以穿很久的这样的牌子，然后价格又透明的话呢，你们可以多多支持像这样的品牌，我也会尽量朝这个方向去购物的。好啦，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希望大家会喜欢。有什么意见呢，或者是希望我拍什么影片，可以留言在下面给我。那我们就下一次影片再见咯，拜拜。